结婚了吗？我小孩都好大了，我都37岁了。不是，人家是直的。那他怎么跟你玩在一起？我还不能有直男朋友啊！真的是。搬弯了。哎，你看我像，你看我像那个。你看我像吗 Hello， 这边。哎，你好。哦，坐哪里？坐这边吧。好，行。小时候有印象，但也不会确定，就是自己会说是啊。大学的时候发现就是非常喜欢一个人。对女性肯定是不感兴趣的。对，我是不感兴趣，一点兴趣没有。圈子里面就是很卷外貌啊，卷身材啊，然后就是卷物质方面。这个同性恋群体对自己的要求可能会更高一些。这个群体本来就是有限的，就是没有这么多人，然后你要在这个就是有限的情况下去追求到择偶权。也是择偶权是吧？比较不排斥我们怎么称呼你们，就是说同性恋群体这样子吧。无所谓，我是无所谓的是吧？他们有些人自我认同可能不太高啊，或者说有些人会比较敏感。就是我也有一段疑惑自己的时间了，自我怀疑的时间。怎么确定别人是同性恋的？一眼就看出来了。会有一种感觉了，但是也不一定100%就准。对，不一定100%正确，但是十有八九了。行为穿着有时候就很典型的是，会有一部分群体是有特定的就是对这种方面的追求的，所以有些时候还是挺容易认出来的。正常来说都是会分角色的，但是你的角色是什么？你管我？哎，他是你说的对象吗？不是，他不是我对象，他不是我对象。是完全就是普通的朋友，没有任何身体上的接触。对，没有。哦，可能说同性恋群体这方面会有一些放纵，有的人。反正就是在你们看来，就是其实那部分放纵跟我们异性恋之间是一样的，就是对，还是分的。你们交往多久了？4个月了。4个月。对。你为什么笑？3个月已经是金婚了，好吧？是这样吧？那你们现在的就是你的朋友圈，同性恋会比较多一点，还是说那个直男会比较多一点？玩的好的肯定是同会多一些。家里现在还不知道吗？怎么跟家里说啊？家里其实我有试着跟家里说了，但是不接受，知道也不认同。那大部分人都这样的，那你家里呢？我姐知道，其他人都不知道。你父母什么的？你们这个群体后面这种问题，大部分都是怎么处理？可能有多少会去真的是找一个女孩子结婚啊，或者生个小孩？有那种叫骗婚。骗婚的话，其实属于这个鄙视链底端的那种。这样子啊？对。那就说，但是有的人就是这么自私的，会有的，而且不少。我觉得这是社会上大多数同性恋的归宿，就是找一个女人结婚。但是这样子的话，女方可能大部分也都知道吧，是吧？不知道，不然怎么叫骗婚？对，不然怎么叫骗婚？这种骗婚的话，其实就是男方极度不负责任。那骗婚的那种，就是其实他本身对女性的躯体就是还是蛮排斥的吧？我是属于排斥的那种。你是属于有的人是觉得都还 OK。结婚了之后，你还会在外面有男朋友或者什么？大部分的那种骗婚的是绝对会在外面有，没有办法去进行正常的那种性生活。要说他们能跟女的话，他可能也能去那么坚持一下，就是其实都蛮难的。其实都压抑着自己一部分在做这些事情，心里面还都是蛮排斥的。对。那有没有那种就是一开始其实是正常的，后面可能就是那种被掰弯的那种？这种不会是吧？从一开始就会是弯的。啊，对，如果是直的话是绝对不会弯的。你们之间交往也就是完全跟我们一样的方式，对。包括我跟他出来吃饭，我也会跟我对象说啊，我说我出来跟 Tim 吃饭了。你们跟对象之间通常是不是吵架会矛盾会比较少一点？就是相对于说异性恋来说，没有天天吵架，也是这样子的。但是我觉得只要不涉及原则性的问题，都还 OK 了。就是你们角色基本上都是固定的嘛，就是说可能是偏男性一方，偏女性一方。跟你科普一下，就是我们的话有0这个角色，哎，对，我知道。有1这个角色，还有0.5这种角色啊。0.5这种角色的话，它就是可以来回倒腾。但是其实也没有什么，他只做这个或者说只做这个的情况。如果他们可能2个人互相喜欢的话，可能也会互换一下角色啊之类的。除非有一种那叫纯零或者纯一，但是这种话，我是没有怎么见过。你自己不是纯零吗？跟自己心里面有关系，是吧？
对，可能自己也比较适合或者比较享受处在这一个位置。我就周六打了一下游戏，然后你就说我每天玩游戏啊？我说我都3天没有玩那种线上的游戏了。行吧，那你先回家吧。好的，先这么说，拜拜。交流方式跟这正常情侣完全没区别，就我感觉哈，而且反而有时候感觉好像还会更客气一点，是不是？也没有吧，我们俩现在天天吵，真的是天天吵。这是你公司的地方还是住的？是，这是我对象家。他灯不应该开着呀，他可能是取快递了。Hello， 向老板好。哎，你好，帮我搬家的。哦，好的。你是在玩户外吗？啊，不是，在拍方便，有时候就是放在这里方便拍一点，就不会拿手上。晚上喝点酒吗？因为某个时间点，微醺的感觉会让你的情绪也好，或者是感官都会有一些对，其实我能感觉到喝完酒之后，微醺的状态下，很多情绪被释放出来。是的，有时候需要人释放。他一直让我给他介绍对象，我没有认识的人，你有认识的人吗？找对象不是好事，盲人找个气死。你这话说啥呢？指战谁？我也只是给你吐槽了一下，我那时候还不是笑脸相迎。对不起，请你注意一下，你工作累的时候不舒服就找我吐槽，我还是工作累呢，我昨天累得半死。你不也跟我吐槽，请你吞回去啊！你不也跟我说你累吗？我也听着呀，真的是。我可没说我在那儿等别人，矫情死了我。那吐槽内容各不相同啊！你说我听着，我昨天说什么了？我昨天话都不想跟你说吧。跟他没法聊，真的是。睡到半夜人都不在了。不想，感觉昨天太冷了，人也冷，心也冷。你们吵架是不是最多也就限于这样子的程度？那能怎么样？还能揍一顿？他是拒绝沟通。不是，张静，我问你个问题哦。你觉得怎么样才是有效沟通？跟你沟通有用吗？动不动就矫情死了，在那儿打着平板在那儿玩游戏啊，或者我听你们吵架好像就完全都不像吵架，就好像在聊天。他说对方是外人要客气一些，然后我是内人。我一说他已经使脸色，然后哼哧就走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就是那种。这个东西确实很难改的。我跟我老婆很多生活习惯也不一样，但是你结婚了吗？我小孩都好大了，我都37岁了。不是，人家是直的。那他怎么跟你玩在一起？我还不能有直男朋友啊！真的是。当完了。哎，你看我像那个。你觉得我像吗？我没接触过你们这个群体之前，所以我也分辨不出来的。刚才我们吃饭的时候聊了一会儿天嘛，然后我可能通过比方说观察他们2位啊，然后可能就是你们人群可能有一些特质吧，可能是可能会感受到嘛。这种感觉太微妙了，很难去讲述。我其实很接受不了出去跟他们在一起的，就是说姐姐阿姨啊什么的，因为我的圈子里面是会有这种感觉。在公共场合那天，我们第一次吃那个泥炉那天。妈呀，什么你老公啊、姐姐啥的，然后那个服务员当时脸都绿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也就傻了。是跟罗姐那个，罗姐就是那天，你有印象吗？我知道。然后我一下就手都没端过，因为那家店我去了2回了。因为就是我们3个太熟了。对，所以你们在公共场所里面，你们就能把自己这种气场散发出来。但是我觉得就是可能对我来讲，我不是很care，然后我知道他自己也不是很在意。对。但问题是做了一个第三方，对，但是没有可能就是欠缺考虑到你的感受。然后那个服务员还在那给他们烤肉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就是你是还是比较在意，就是我其实因为我接触的人以前会很多，后来我就慢慢淡出这个圈子了。淡出之后呢，几乎就工作场所跟台湾人啊或者香港人、新加坡人待的比较多。那大家其实还算是比较接受，但是呢，大家从来不会像他们这种就是。不是像你们那种小圈子，就也可能是第一是我们年纪大哈，第二个就是我们可能还不会像这么把自己变得更女性化的称呼。我一开始是比较排斥的，因为特别排斥。然后但是他现在很接受，其实我觉得这只是一个文化的一个迭代而已，它不是说我真的会把自己女性化的，对，只是我们比较关系好的。我们自我认同还是男生。在你们面前，在我面前就直接立马就走，然后理都不理我。你真的添油加醋，你说谁不理谁啊？你天天都不理我。你在撒娇吗？对啊，你不理我的时候，我都给你主动发消息。你发了吗？发了。发了啥？发了，你看。
几点回家？我回你了没有？你回了，给你个台阶嘛。所以到底谁在求谁呢？对，所以我就觉得这种人就特别无力。但是我觉得30多岁的男生，大家各自有事情要忙，没有必要这样。而且尤其是当这段时间真的是工作压力大的时候。我都说了，你去按摩呀。卡都应该主动去帮着按摩一下。我给他按，他不要，他嫌我手法不好。你要不要坐下来？然后按了一下，我累了，我就不想按了。他说就这一会儿，对吧？还不是你的问题哦。是啊，全都是我的错了，真的是。下次多按一下。我们找个地方喝点东西。对啊。我去过一次，已经忘记了，但是确实我记得我对那个厕所印象特别深。我去过一次。他在那边之前要去我家化妆。那天那我就洗了个脸化妆。我感觉好像他一直觉得你应该照着他的那个思路去做事情，是吧？有没有这样？他的各种各样的标准都比较高啊，可能他的掌控欲会比较强一点，对吧？对。不过我不吃这一套了。其实很多可能或多或少，包括我认识的一些男同吧，他们是跟父亲的关系不是很好一开始，然后可能会更渴望得到一些父亲的关爱。其实我觉得我可能会有一些，因为我小时候跟父亲的关系不是很好。其实我现在就像就很反感，我是说之前前任的事情。他说你怎么对别人的耿耿于怀？确实是耿耿于怀，因为我受到伤害。然后你总是他是很想让我把之前的事情都放下。我们这个圈子啊，就是你想获得一份真挚的感情确实很难。就像我刚才跟你打趣的说，3个月就已经是金婚了。其实这是一个普遍的说法，就是可能更多的人他们就是那种萍水相逢，然后睡了几觉，觉得不合适，然后就分开。很多是这样的，就是那种一个长期稳定的关系的话，算是一种奢求吧，是一种奢求。可能我们更多的是因为没有那一纸契约，没有什么约束，再加上如果你自己的道德标准不高的话，我的责任心就没这么强。我想跟你分开就分开了，又没有什么损失。其实我们只是，其实那个话说挺俗的，就是你喜欢那个人恰巧是跟你一样的性别而已。你最长一段感情是维持多久？最长的都没有维持过1年，谈了3任了。第一次恋爱嘛，喜欢的不得了，可能都没这么多想法。但是后面的话，随着你越来越多的经济支出，感觉没有得到相应的正回馈，那可能这段感情就差不多到头了。那一段感情的话，维持不到1年。认识另一个就是酒吧里认识的，当时觉得彼此感觉不错，他就一直叫我出来玩啊。确定关系之后，然后对方就说想要开放关系，因为我当时也还是很喜欢他，就说 OK， 只要你记得回家就好。其实我可能在喜欢一个人的时候，可能下意识会有点卑微，所以最后也是接受不了，就好比说他会知道说我要出去玩，我那个时候就会很难过，很伤心。那以前有喜欢过别人？以前喜欢都直男。哦，喜欢都直男是吧？对，但是你其实从直男这块毕业的话，也是大部分人会经历过的，就是圈子里大部分人会经历过，就是那种爱而不得。那你有没有曾经跟哪个你喜欢的直男说过？有，跟班长表白。我当时真的脑子抽掉了，我写了一个10几页的情书，确定他是直男。只是我当时就特别想把我这份感情给他说，我没有指望他会返回来喜欢我。那个时候正好就快退伍了，所以说也敢做这个事情。你觉得就是你比方说你以后不会有孩子了，你会不会觉得遗憾？其实我现在就是很希望能照顾好他的小孩，他是希望我可以有一个自己的小孩。我这样听下来感觉确实跟你说的一样，他就是你还是处在那种怎么说，就是2个人关系处在比较偏零那一端的感觉，就是比较偏弱那一端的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床上就是做零了。不管你是做零做一都一样，2个人都是男生，
承担的社会责任其实都差不多。对，有人自我认同就是另外一个性别。哦，这样子是吧？对，他的自我认同就是我是女生。现阶段60岁左右啊，60、70岁的他们，以前那些同性恋，他们是一个什么生活状态？那部分的一些年纪比较大一些的话，可能就会更隐于世一些，他们的社会舆论压力会更大，更多的压抑自己。还是相当一部分人是违背自己的意愿去结了婚生了小孩的。对，其实大部分都是普通人，可能你身边人就是，但是你不知道。对，但是你不知道，你让你知道，人家也不会跟你说。真的是就像你这样子，有多少人就是愿意出来跟人家分享，很少的。像你之前，你要是想了解某一个群体的话，同性恋的话，都只能看一些新闻之类的。对，其实 B 站这种年轻化的群体里面，他们会更容易去接受这方面的内容。那肯定的。那不像一些其他的一些平台，有时候会一些彩虹内容下面的一些评论，就有时候会挺难看的。对，很恶意，而且就是本来 B 站的环境会相对好一些。那比方说你们生活当中，觉得有没有觉得就是最困惑的哪些就这方面的地方？困惑啊。我现在比较头疼的一个原因就只有家里了，就是怎么跟父母去沟通这个事情。因为我现在尝试是跟父母出柜，但是贸然的出柜的话，对他们伤害是很大的。贸然出柜对他们伤害很大，他们需要接受自己周边环境人的批判，他们会需要接受别人异样的眼光，而且他们可能会担心你会接受别人异样的眼光，他们的心理压力会比你更大。其实包括我现在做出一些尝试，基本上都是以失败告终。现在只是不结婚，他们就反对的要命，更别说直接跟他们说啊，我喜欢男的，很难。